数字看台湾，掌握最新财经脉动。各位观众，晚安，我是谢金河，欢迎再度收看本周的数字台湾。今天我们要从台湾的传统产业如何征战全球，而且能够把台湾的产品卖到全世界。今天特别邀请到奇美食品，已经有53年的历史。那么奇美食品的董事长宋光夫董事长，还有我们奇美食品的宋宗龙总经理。那么今天特别邀请到我们摄影棚呢，来跟大家谈谈这一家53年的老牌的食品厂。那么现在征战欧洲，它的产品从包子、水饺、挂包和冷冻食品，那么都能够打遍世界。同时呢，宋光夫董事长，那么现在也成为中华民国的无任所大使，他也是国际经济协会的常务理事。那么我想他也是在帮台湾来做国际外交。我相信他在今天会来告诉我们，台湾有很多的传统产业在面对中国的杀戮呢，现在慢慢逼到墙角。他如何能够在困境当中，台湾的传统产业呢都找不到出路，但是呢，他勇敢走向国际，在这一段旅程当中，我相信这也是很多传统产业的典范。等一下要请他们两位呢来跟大家好好来做一个说明。我想他是在这一次连水饺都打进了波兰，而且这个一天100万颗这个是数量非常惊人。所以财讯50的风云人物呢，也选了宋光夫董事长作为财讯50年走过的路当中经典人物。那么今天特别邀请到他们两位。在进入访谈之前呢，我们来先看一下，在这个礼拜当中国际瞩目的焦点。那么第一个呢是南韩，大家可以看到南韩的戒严的6个小时的乌龙戒严呢，现在已经失败了。那么现在呢，看起来他们准备要拘捕尹锡悦总统。那韩国的国防部长呢，在狱中上吊自杀呢，被救起来，所以看起来南韩的情势现在有点扑朔迷离。但是呢，一个国家的大方向受到影响，经济马上会受到拖累。你看到南韩的股价指数呢，最近连续的下跌，这个连续下跌值得台湾来借鉴。我们也看到，包括股市下跌之外呢，韩元也不断的在下滑，它最低跌到1447块兑1块美元，所以这个是大家可以看到，整个南韩经济呢现在陷入了一个比较大的瓶颈。同时呢，南韩的抗争不断，所以你看到街头上有非常多，现在很多人要求把尹锡悦把它关起来。现在看起来，国民力量党现在执政党的有10席的国会议员呢准备跑票，这个跑票呢可能也会推倒尹锡悦，所以后面的发展值得大家拭目以待。另外呢，我们看到南韩的乐天集团，它的乐天化学呢在第3季亏损4136亿韩元，现在财务压力加重，看起来它是第5大财团，可能会破产。那如果它牵动的破产的一个效益的话呢，我相信韩国可能会带来非常大的经济上的考验。所以大家可以稍微回顾一下，在2015年。南韩跟中国签订 FTA 的时候呢，所有人都诅咒台湾的经济，都认为台湾经济玩完了。韩国呢把所有希望呢寄托在中国，但是呢后面呢中国的反扑，南韩的8大产业呢有7项被中国攻陷，那么包括电池、包括汽车、石化、钢铁、水泥，全部都遭到中国猎杀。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呢，现在大家可以看到三星也义正华丽。这个时候呢，我相信是给台湾带来非常大的一个启发所以我想过去很多人非常羡慕韩国，所以很多人讲说韩国能，台湾不能。但是我特别告诉大家，在2003年的时候，南韩的人均所得呢领先台湾1万美元。那么在前年台湾逐渐追上，去年呢我们终于追上韩国。那这个时候呢，我相信台湾是扩大领先南韩差距的最佳的时机，所以大家要对台湾有信心。大家可以看到，过去我们羡慕韩国，现在呢大家可能韩国人非常羡慕台湾。另外一个呢，我们也看到张忠谋先生特别也提到，在他的新书发表会当中，特别建议大家，如果大家还没看，那么买一本张忠谋先生的自传，我相信这个是大家可以找到非常多的答案。这当中他也评价对三星的发展，他为什么三星会落后台积电？那台积电在张忠谋的新书发表会当中，其实他最经典大概提到他的对手 Intel 的 Leo Singer 就 Intel 的执行长，他说
在 Intel 今天这么惨败哦，大家可以稍微想象一下，台积电到今天为止 ADR 市值超过1兆美元，但是呢 ，Intel 的市值剩下868亿美元。那两者相较 ，Intel 以前是台积电的2倍，现在剩下台积电的1/10，这个市值变化是非常大。这个很大呢，他也提到，他说今天的 Intel 的困境呢，董事会要负最大责任。那么张忠谋先生提到，他说 Intel 的董事会找一个口才好的人，好，但是他对那个专业啊，他没有太精到的研究，所以他把 Intel 呢带到一个窘境里面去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三星的在今年代工市占率不断的下滑。那么现在大家也可以看到，今年三星的股价是大幅的下滑，它从88800韩元一路大跌，跌到49900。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川普在这个礼拜他接受 NBC 的访问，那这个时候提到，他警告中国不要对台湾动武，所以他如果动武，他会有很大的后续的动作。一方面呢，他也提到对美国的贸易顺差的国家，这个大概讲越南，越南已经超过1000亿美元，台湾超过500亿，所以对美国顺差太大的国家，川普的关税大刀会不会砍下来？这个是大家可以稍微拭目以待。川普的2.0。影响最大很可能是美元，大家可以看到，美元在未来很可能是强势的。你可以看到8年前川普怎么看哦？川普，我把8年前我对川普的资料呢拿出来比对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川普开始要让美国再伟大，其实他在竞选当中已经把苗头对准了中国了。所以大家可以看到，那这个时候呢，你想一想，川普在刚上任的时候呢，他认为要号召民间回到美国投资。当时川普主张弱势美元，他说我们的公司现在怎么跟中国竞争？因为我们的货币太强势了，再这样走下去的话呢，他说美国绝对不是中国的对手。所以川普在第一任呢，他极力压低美元的汇价。那么这个美元的汇价呢，我们大家可以看到，在川普的发展当中啊。他刚上任的时候，其实连美国的大使都认为川普不要得罪中国。为什么？他说他劝川普对中国不要发表不利言论。那这个他说发表不利言论要谨慎。那是布兰特探德那个是刚刚上任的美国大使，那是跟川普是反对党的角度去看。但是你现在可以看到，川普还没上任，美元现在的是强势。这个强势弱势美元跟强势美元格局完全不同。大家现在可以看到，川普那个时候是说中国是汇市操纵的总冠军所以美国他不要让美元太强，因为他让美元弱势，可以让美国出口增加竞争力。那这张图大家可以仔细看，在过去100年当中，美元最强的指数在164.72，那么到金融海啸之前呢是121.05，现在的位置大概106、107，所以大家可以稍微比较一下，美元一度走得非常弱势，那么现在又变成强势。那川普的未来的4年到底他有什么想法？所以他说美元过于强势，他没有办法竞争。这当中大家可以稍微回顾一下，在过去的世界大家都很信仰一本书，叫这个 Thomas Friedman 他写的叫《世界是平的》。这个世界是平的，就是他有8部推土机把世界铲平，所以这个世界是平的。告诉大家，所有的竞争、所有的关税越走越平。但是呢，在中国崛起之后呢，现在世界是不平的。那这个世界不平呢，从全球化到逆全球化，这因为中国改变了世界，而川普现在是在扮演改变世界的人。那你可以看到，川普的第一个任期当中他其实已经在墨西哥边界大规模的建筑环篱那这个时候呢，他再上来之后呢，看起来是只会加强，不会有手软的。你可以看到，川普这一次他已经警告墨西哥要为芬太尼的走私跟非法移民要负起责任，否则要扣关税25%。这个是川普在2016年、2017年的年初他已经提出警告了。那么现在呢，事隔7年，大家可以看到美国的非法入境的人数一年比一年增加，所以他这一次一定会祭出铁腕。那川普上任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日本现在好像这个石破茂不得其门而入，但是呢，2017年的时候，全世界第一个
跑去恭贺川普当选的是安倍。好，那安倍那个时候呢，跟川普建立非常好的交情，所以也是扭转日本颓势啊非常重要的关键人物。我们也看到，在川普的第一个任期呢，美国的科技界的大佬其实每一个人啊都非常反对川普，但是现在看起来，马斯克是一马当先，他因为支持川普，特斯拉的股价呢大概暴涨了70%以上。另外一个，我们看到川普的人事当中啊，他这一次再把 Peter Navarro 呢请出来担任贸易顾问哈。那这个顾问其实大家非常注意的 ，Peter Navarro 是现在已经78岁了，你可以看到他是川普理论的最重要的智囊哦。那他在2015年的时候，其实他写的书啊，他就告诉大家，美国要收复所有供应链。今天他在2015年讲这个话的时候，大家都听不懂。但是你知道，他说为什么苹果供应链不能够重返美国？因为供应链全部都在中国，而且因为他讲到，他说制造业的创造就业啊，远比服务业呢所创造就业的机会人数都更多。好，他说制造业外移研发支出，一个国家的创新能力也一并都带走。他讲这个话，其实台湾感同身受。为什么？台湾在马总统的8年，其实台湾的人、台湾的钱不断的外移到中国，也造成台湾被掏空，所以台湾的经济的困境啊，在2015年的情况最严重。那 Peter Navarro 大概他公开点名3家公司，第一个呢是 GE， 他说从2016年之后呢，投资中国超过20亿美元，关闭美国生产线，在中国雇佣超过1.5万个员工，50个这个生产基地。所以 GE 后来差一点连航空飞行器的引擎呢都被中国偷走。第二个呢，中国重商主义诱惑下看板人物叫 Caterpillar， 这个工具机啊，他把所有研发生产基地全部搬到中国，所以也造成 Caterpillar 有一段时间啊情况很惨烈。第三个呢，他说最天真的，西屋电器把所有的技术呢全部交给中国，那最后呢，西屋电器啊卖给了东元，所以你可以想象得到，西屋电器现在已经不存在了。川普除了这一次重用 Peter Navarro 之外呢，他也用了一个在过去的前参议员叫 David Perdue 那他是最反中国，那现在派到中国去，看起来是我相信这个一定是有作用的。所以这个 Peter Navarro 在国会山庄的暴动事件当中，这个美国的法院传他作证，他拒绝，结果去坐牢4个月。所以川普这一次的回报，大家特别值得去注意 Navarro 的未来的他的一个观念他说，任何对美国有庞大贸易顺差的国家，都需要跟美国合作啊。川普现在讲，如果你拒绝用美元，你的产品不能卖到美国，同时关税扣100%，这里面的这个大概都是同气之联。这个我们对中国的贸易顺差呢743.72亿，而对美国的顺差呢585.16。现在美国的顺差不断的增加，对中国的顺差呢，它其实正在缩小。所以这个图也可以给大家看到一个这里面的非常鲜明的变化。好，中国的经济下滑，其实有一个值得大家高度关注，中国的现在债券殖利率呢显著的下滑，这个下滑给大家一个很高度的启发。中国的10年债现在的利率呢，大约跌到2.5左右，而日本的10年债呢，现在在2.6。日本10年债超过中国的10年债，这在30年来是第一次发生。所以我相信，在过去日本所面临的泡沫经济呢，现在中国正在重蹈覆辙的路上。那么这是今天呢给大家带来的一个在这一周当中的经济的简报，给大家来参考。我们要介绍今天2位特别来宾，要让他们来告诉大家奇美食品那么传统产业如何征战全球。我们先请宋董事长跟观众朋友问候一下。谢社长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请宋宗龙宋总经理跟观众朋友问候一下。社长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欢迎2位，我们要进到广告，稍后回来我们请宋董事长来跟大家来聊了。第一个，先恭喜你成为中华民国5任首大使，然后同时也是国际经济协会的常务理事哈。那等一下你来跟我们谈谈奇美食品在53年当中，在台湾的环境变化压力这么，很多传统产业都找不到出路哈。那这个时候呢，到底我们现在像这样的传统产业，如何给自己找到出路？这个也给台湾的传统产业呢，未来的发展其实有一个标杆，就是说台湾还是需要走到世界哈。那你
你怎么走到世界？等一下，我们宋先生也可以跟宋总理来跟大家来谈一谈。其实你的水饺到波兰也是一个传奇哈。我们等一下就从这个地方开始谈起，好不好？好，稍微来看一段广告。好，欢迎再回到现场。我想大家想到奇美的名字啊，都会想到许文龙先生哈。所以我讲许文龙先生是我们宋董事长的舅舅了哈，对，是你妈妈的弟弟哦。所以我想第8个弟弟，第8个弟弟哈。这个奇美因为许文龙先生呢，让国际上都知道奇美。好，那他从石化开始，但是一般人比较少知道奇美还有一个食品哦。这个奇美食品已经53年了，但台湾的社会呢，大家比较没有那么熟悉哈。那我想这里面在这些年当中，大家可以看到，像这个水饺生产线哦，这个很多冷冻的这个食品啊，其实你在超商里面进来看到，你去买，其实都是奇美食品做的哦。所以我想今天利用这个机会来告诉你们的产品线到底有多广哦。然后到目前为止征战的国家，全世界你已经到这几个国家去了，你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的53年的历史，好不好？我原来本身是在东吴大学，我是念外国文学，是。那我是主修英国文学，所以说真的，念文学的来做食品的哈，应该就是给我一个机会，就是可以去实现我的浪漫的想法啊。所以我大概应该是在1990年许文龙创办人呢。当时我是在美国，经营一些杂货的进出口啊，然后呢，我的舅舅就打电话告诉我说，哎，你要不要回来？也回来一方面也可以跟妈妈在一起啊。那你回来的时候，我这边还有几家公司，你可以来 handle 一下啊。所以就毅然决然的，我就把小孩子跟我的内人，我就留在美国，我自己一个人回来。那回来的时候，许创办人给我3家公司，一家公司是 chemical 的，有关他做的亚克力玻璃的染色啊，他做的塑胶的染色化学啊，所以我也接。记得我的背景是文学，所以我也接化学，然后也给我接一个当时在做 polyolon 是做那种大块的 polyolon 啊，那因为奇美本身有生产 EPPS。expandable polystyrene， 所以他要做大的 polyolon， 那我也做，完全都不懂。然后还有一家就是他哥哥早期跟日本商社合资的食品工厂，很小很小。我就来讲这个小小的食品工厂。食品工厂，那个小小的食品工厂，他当初是把台湾的凤梨心，把它切，把它冷冻，然后把它取出来，然后切成几块。然后呢，就是当做日本人那些高级人家在做鸡尾酒会的时候，他不是有 cucumber 吗？对。那也有一些他那个凤梨心就是当初的一个很好的东西所以常常小时候在吃罐头，就吃凤梨罐头，就是生病的时候退烧要吃凤梨罐头都会发现为什么。怎么凤梨片都是中心空空的对原来就是我们拿去做这个已经被拿走了对，凤梨罐头就是凤梨肉对，那早期日本就有这方面的冷冻的想法，早期的冷冻是非常非常 primitive， 很粗浅的。那我来接手的时候呢，其实奇美食品已经转变了很多，已经走过了20年。那走过了20年之后呢，那个时候的他们是外销台湾的冷冻鳗鱼，跟台湾的枝豆。对，这家公司在整个许文龙先生的石化产业界呢的王国呢，它算是一个是小小的，也不被重视，反正就在那个地方。可是许文龙觉得说要关吗？对，里面的欧巴桑60-70个欧巴桑怎么办？那是他们的家里的全部，所以他就告诉我说不然就不要关了。对。亏钱就亏钱，我们就再重新来，按你去做。对，那做什么？那
原先是在做鳗鱼嘛，所以我就先去了解鳗鱼是从什么地方来的。结果一走到鳗鱼场，发现说我的天，那个鳗鱼场都是抽地下水，对，而且那个时候是没有管制的地下水。对，这样想，我说这样不对，这样不对。你拿你的原材料，你赚钱，可是有一天住在那附近的老百姓地层下陷，地层下陷啊，那我就决定说，那虽然我舅舅告诉我说他很喜欢吃鳗鱼，那我就说我就不讲，可是我打算就把鳗鱼换掉了。那个时候的毛豆，因为农经的技术也不好，所以有时候一个夹子里面应该是3颗，有时候变成2颗，好，像这种情形，所以我就决定我不做。那该做什么？毛豆现在做的不，有人做的不错。对，现在非常好东西啊。现在我们的农经技术实在是非常进步。那我就决定说，那就做一个冷门的。许文龙先生也告诉我说，没这冷门的啦。对。然后呢，反正我们集团都赚钱嘛。对。你那个没有赚钱也 OK 啊。对。你就做比较冷门的，所以我就冷冻食品。没有，我那是冷冻食品嘛。那我就说我要做包子。包子，对。那个时候是到处都有包子。对了。你的婆婆、你的姨婆也会做，阿嬷们会做啊，所以可是做起来的包子的形状不一样，不一样。反正顺手就拿个包子，肚子饿吃，肚子不饿也可以吃的东西，所以我就决定我要做包子。对。可是因为我是读文学，所以我有些浪漫的想法。我说，假如我要做的包子呢，一定要跟人家不一样。对。不然他就回家拿他姨婆做的包子吃了嘛。所以那个时候我就设定我的包子的形状，我包子的高度，我包子的重量。对。我想在那个时候，包括包子的底子啊，那个底子假不做好，常常我们撕底子的时候还要用嘴去舔那个包子皮呢。那我们的做的包子呢，我的要求就是我要做跟人家不一样的包子。对。好，所以是很用心的，所以一开始做有很多，包括包子的发酵，什么时候让发酵的面团睡觉，什么时候把它叫醒？对。一叫醒你就不得了了。对。那在发酵的过程中，2颗包子连在一起，对，从我的标准来讲，这是不合格的。对。品质是好的。对。但是规格或者是外观是不良的。我希望我能够提供给消费者是一种让他觉得有尊严的东西。是。而不是说包的价的价。对。没有，我的包子让你觉得你拿的你就有一个尊严感，你是很尊重你的消费者。对。这是我一直到现在还很坚持啊，可是确实吃了很多苦。品质至上了对，就台南那个底蕴呢，又像20-30年前，我到阿裕去吃牛肉汤的时候，我一看到柜台上阿裕在那边切牛肉了后来我就跟他稍微聊了一下，他说那个台南现在牛溪啊，盐水善化都牛溪再加北港，台湾3大牛溪啊。我爸爸是做牛贩的，所以我常去了那他说现在善化有屠宰场的他说那个半夜2-3点人家在睡觉的时候，他就去在宰牛的时候呢，他就去把那个牛肉去用最快的速度抱回家，回家以后呢，现在他去处理牛肉，每一个部位怎么切法，刀工都不同。对。所以那个就是说他非常讲究，说温体牛肉为什么叫温体因为牛肉你送到冷冻再出来再解冻，那口味完全不一样了。对，所以你现在活的跟死的，还有冷藏跟冷冻，还有原来就那个这个最新鲜的那个肉质都不同。所以对。后来我每次去吃阿裕牛肉，都看到阿裕在那边切牛肉那柜台只有他一个人切，别人不能切，所以我就知道这个工几十年下来那个无人可及对，好，我们要进入广告回来，我们请宋总经理来看你的水饺卖到波兰其实台湾像水饺里面有包猪肉嘛，那猪肉有口蹄疫其实台湾有一段时间那个肉要出口很困难，现在终于解禁了。那我觉得现在波兰市场你怎么打？你来告诉我们这个奇美食品的水饺，现在我看了一天卖做100万颗100万颗水饺是很吓人的那这个时候你可以让它在生产线这个好像在印钞票一样所以等一下你来谈谈奇美的水饺好不好？好，稍回来。
欢迎再回来现场。我想刚刚宋董事长的在把经营的过程里面呢，这个一步一脚印呢，其实都不能投机取巧哦。那许文龙先生呢，其实给台湾留下非常多的典范，包括今天大家去看奇美博物馆，他是对台湾的文化他保留非常多哦，而且他无私奉献啊，这个精神其实都给台湾留下非常多的经典。那我想他在天上，但是很多人很怀念他哦。那我们要请宋总经理来跟大家来谈一下，在波兰的市场的开拓，现在也到欧洲哦，所以这条线你们怎么打下来的？其实讲到波兰之前呢，我觉得应该刚社长其实有提到，台湾因为口蹄疫的关系，还有其实欧美的法令的关系，对，所以其实台湾的猪肉或者台湾的肉类，其实要外销到欧美是困难的。对，那其实我们台湾人口又只有2300万而已，所以其实台湾的市场是被局限的。那我在接手总经理之后，其实我发现，从公司的角度，因为我跟我爸不一样哦，他是读英国文学的，我是读计量经济的，所以我比较看数字是很灵敏的哦，所以我发现公司的获利其实外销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来源哈。那但是当初这个外销才可以把营业额做大。对外销其实国内可以大，但是它大的速度不会那么快。对，它可以成长。那国外的速度不一样啊，所以我那时候从接手之后，其实我一直在跟公司内部的这个销售人员说，其实我们要去注重外销，但是外销要做什么？但外销很难打，因为食品的外销很难。对，很难。那我们过去就是因为肉类的东西不能出口，我们台湾现在我们公司能够出口的也只有日本、香港、澳门这种地方而已。那日本还是因为我们公司有特别在口蹄疫之后有特别去跟农林水产厅申请了从台湾出口的这个许可，工厂要做大改造。对，好，所以我们才有这个办法。那其他就不行了，那怎么办呢？我常跟同事说，我就有点像是出去国外打仗哦，但是我一只手被绑在背后，因为我一半以上的产品没办法出去，更何况你吃肉的产品还是为主嘛。是，所以那时候一直在想，所以那时候就两个。当你那个时候在澳洲，你要把想说生产线我就设在当地。我们有想，一定是这样子，因为到最后我们要就近去生产哦，不管是我的欧洲市场、我的美国市场或者其他市场，但是我们那时候不太敢踏出去，因为对原物料的掌握度，其实包子用到酵母其实是一个非常敏感的东西，对，天气不对、温度不对，它就发不起来，哦，所以我们那时候不太敢，所以我们那时候做了一件事情，在去波兰之前，我们去菲律宾，哦，那在菲律宾我们设了一个包子工厂，那这个工厂。当初就想说，我如果把台湾的这个厂 copy 到菲律宾，那菲律宾人刚好因为华人多，所以他吃包子也多。对，所以我们去发现，其实 OK 这个厂设起来也顺利。对，虽然说当初是在 COVID 的时候厂完成，然后开始生产，但是其实那段时间也让我们去学到说如何去在地化。就是菲律宾人吃包子的习惯跟我们不太一样，他喜欢那个口感。绵绵密密的，那我们台湾喜欢那种包子皮是比较 Q 的，对，不一样，然后里面的馅也会不一样，所以这也让我们说，我们比较有信心说要再往外走。是。那刚刚讲到 COVID 的时候，其实 COVID 的第2年，我就跟同事说，我们不能因为 COVID，要隔离，所以就不出去，所以还是要走。所以在 COVID 的第2年，我们公司就派同仁到欧洲去参展。那时候就欧洲就2个大展，一个德国展，一个法国展。那时候是在德国展的时候，公司的展位又来了一位，其实那一次来了好几家，但是这一家特别让我们觉得比较特别，就是它是波兰来的一家公司。哦，对，那时候也有意大利来的，有其他地方。那这个波兰公司呢，就一来，然后看到我们的东西试吃过之后，就说：“我要跟你合作做水饺。”所以这因缘从这里来。对，那其实，因为那时候还 COVID 嘛，也没办法到处乱跑，所以我们就去了解这家公司为什么想要跟我们合作，为什么这家公司的 background 是什么之类的。那后来当然也去了解波兰哦，因为以前对波兰的印象是不好的，所以所谓不好就是说还留在80年代刚脱离这个苏联的时候的这个状况哈。那了解完之后，其实经过1年到法国展的时候，第2年的法国展，我们就
再跟他碰头，然后去他们工厂拜访。那10月的时候拜访，12月对方飞来，我们就基本上这个投资案就基本上谈得差不多了。哦，那其实波兰因为它本身就是一个，我看宋董在学波兰语啊。对啊。其实我们发现一件事情，就是波兰也吃饺子。是。它的饺子叫做 pierogi。哦。对，所以对他们来讲是他们的主食，是他们会吃的一个产品。所以我们那时候就决定要去做这件事情。那我们想说速度要快，因为我们发现日本、韩国或者甚至于当地的食品厂已经在做这些东西了。我看资料，你们一天100万颗水饺哦，怎么卖？怎么卖啊？其实我们2个很大的通路哈，一个是当地的饮食业，对，餐厅他们其实用很多这个水饺，因为日本人在当地已经开了很多的拉面店，那吃拉面日本人就是旁边要有煎饺嘛，对，日本餐厅也会用，对。另外一个就是卖到当地的超市，那当然不是只卖我所谓的亚洲超市，对，我们希望是供到白人市场去，这个当地的主流超市。那像我们已经跟英国的好事多是已经去让他们试产品，他们基本上对我们产品也有兴趣。昨天晚上来，今天早上录影，我昨天晚上10点多还在跟也是英国的另外一个厂商在那也是当地的这个大的这个超市在讨论说有没有机会把我们的产品卖进去。欧洲一定是对那所以这个就变成是让我们就更有信心说，我虽然厂设在波兰，我不是只卖波兰，我要卖全欧洲。好，那因为我是在当地生产，所以我可以生产有肉的东西。但是最大的挑战还是现在口蹄疫在欧洲到底解决了没？口蹄疫其实当初是台湾的问题，那台湾已经拔针了。对啊。但是其实因为还有法令的问题，所以台湾的肉类的产品还是没有办法销售到欧洲。那欧洲本身又有以现在来讲应该是非洲猪瘟的问题，所以你说猪肉要跑来跑去，其实真的也是难。现在你们怎么解决？还是对，我们就变成是在欧洲就用欧洲的肉，所以你在欧洲里面是行得通的。对。那我从台湾还是没办法过去。所以你做那个馅皮在台湾做。对，馅皮没有，馅跟皮都是当地。所以我就全部要在地化。那最大的问题就是怎么样找到，比如说我们台湾大家都吃的高丽菜水饺，我怎么样找到高丽菜？那高丽菜，台湾的高丽菜跟波兰的高丽菜是不一样，品种不一样，所以口味都不一样。有蔬菜不能运送了。对，所以要在地化嘛。那我们怎么样去 localize 就当地的口味？那当然，我们去测试之后，其实当地人喜欢我们台湾的口味。对，还有日式口味，这是2个他们喜欢的。那你们营业额我看已经从1亿到4亿的吧？对，因为我们外销从我接手的时候，大概1年就有1亿，到现在1年是4亿。从台湾的角度，这样的品项在外销除了水饺之外呢，现在在欧洲、台湾的这个产品还有哪些在欧洲可以打得通的？我找一个给跟市长介绍一下哈。第一个是公司的芝麻包。这个好吃啊！对芝麻包哈。我看餐厅现在有很多餐厅用你们的。对。它最后的甜点出来芝麻包，他就跟你讲会烫口啊，对不对哈？对。这个芝麻包哈是我们找了屏东的一家也是老店他在100多年的店那他帮我们做这个芝麻粉，我们再把它拿回来做馅那这芝麻包呢，我们从几年前我们去想说要打进去全球市场，我肉又不能出去，那我怎么办？那我就用甜包。那我这个东西我介绍到好事多 Costco。对。那好事多的全球采购试吃完之后，他找了他全球的各个地区的采购来跟我们做试吃。对。试吃完之后，我们就很顺利把这个产品卖到全世界的 Costco。对。那美国、英国、墨西哥、加拿大、澳洲、纽西兰那英国这边跟欧洲这边是最后。这个芝麻包这样一年的营业额有多少？到国外去，一个货柜是11万颗的芝麻包。英国现在是一个月是6个柜子。每个月这样6个柜子，66万颗。对。我们超过50个货柜了。因为西洋人比较喜欢吃甜的这个有台湾口味的甜品，而且应该受欢迎。我这边给大家看一下在英国热卖不是因为它是用蒸的。这个是真的嘛这边大家看到这个图下面这边这个看起来有点像烤的面包对。
英国人把它拿去用那个气炸锅，烤出来外面酥酥脆脆的，里面很香甜，他们超喜欢，对，卖的超好的，就是因为这个原因。那刚刚社长提到哈，另外一个我们在国外就是这个挂包，好，这个看这个是米奇挂包哈，那这个是当然去拿授权哈。那挂包其实国外英国人特别喜欢吃，就是我们台湾的这个控肉挂包，所以那边有我们台湾的小孩子哈，去国外他就带台湾的东西出去，对，带什么挂包？对，那外国人我常说，外国人吃这所谓这三糌粑哈，对，他们只吃培根或者是用烤的，对，用这样卤的哈，他们基本上没吃过，所以这卤出来口感又很香，然后又很 soft， 对，他们很喜欢哈，所以挂包是我们在国外卖的非常好的一个产品哦。那基本上就是这两个产品去打全世界，以这两个为主要的武器去攻打全世界哈。我想今天我们大开眼界了哈，就是说，连这个芝麻包都可以攻陷世界哦，这个是不容易的哈。好，我们现在进到广告，等下回来你要谈挂包，我们宋董因为挂包是很内行，就台湾其实你到现在为止，台湾的挂包能够攻陷世界也是一绝的哦。那我们再先从挂包谈起啊，稍微进到广告再回来。好，欢迎再回到现场。我想今天聊这个就很开心，因为谈台南美食，我是台南美食的追随者哈，所以我每次到台南，我很少在饭店吃饭。然后你是随便哈，我有一天在那个台南公园啊去跑步啊，出来看路边有一个这个卖牛肉汤的，我早上去吃一碗啊。后来看那个米其林那必比登，他也得米其林了。我说这个到这个随便乱吃啊，都会碰到米其林哦，这个是很有意思的哦。这个要特别请教，从挂包谈起，谈台湾味。这个台湾味，我相信董事长感受应该会很强烈。其实，在台南，最近我一直在想一件事情。这次我们要到波兰去啊，我就说我们的味道就是台湾味。对，我的儿子在讲说到国外去，其实我们有一个我们自己很自豪，就是 localization。我们到当地使用当地的材料，就这样对当地也好。对，然后就把它变成是当地很难吃到的一种味道。我想这是台湾的传统产业哈，有一种说不出来的一个相当韧性的的一个财产哈。对，像你们有53年的老牌的公司，还能够不断的改善求变，然后呢与时俱进，然后呢还勇闯全世界，这里面它的最重要的一个基因啊在哪里？我不能够很清楚的讲出来，可是社长，我想你也相当清楚，我们台湾人就是有那个 resilience， 我们是有个韧性，对，而且我们在坚韧不拔的时候，我们都可以接受。因为我们长期以来400年来，我们不是都接受了很多我们不愿意的吗？对。可是到我们的手上，到我们的前辈、我们的长辈，他们在接受这个的过程，有一份爱心，有一份忍耐，有一份希望能够把它做得更好。对。这种都已经变成是我们的 DNA 了。对。所以台湾是本身就有足够的力量。继续生存下去，我们是有这个，包括我们在性格上，我们可以接受一些不平等的或者是不公平的待遇，可是我们内心不会变。那我们就一直在把所遇到的去做转换，这个转换的结果就变成我们今天有的韧性。我觉得从这个地方出发，我们不排外，我们可以接受。然后我们会融合，这个我觉得是我们台湾人的一个特性。那我们今天把它转换在食品上，它就代表我台湾的韧性。所以这好。那这个赖总统现在也任命你当无人手大使哈，现在要谈谈你的大使生涯，你未来有什么想法？我觉得这是我第2次当大使。对，当大使是没钱人大哈，没经验啊。
啊，个不收摊大无润手了，没有薪水。不过就是说，因为你眼睛一开，你会看到各种事项，那有一些是蛮合宜的，可是有一些是不合宜的，分配的不公平啊，或者是环境的情况逼不得怎么样。那当一个无任所大使，我的认知应该是，我会去到随时你要看，包括看谢社长的报道，这是一个重点哈。我一定要随时在观看这些，然后去感受到，那你有没有什么办法，透过你的关系，透过你的关系的关系，然后去表达我们可以协助，因为台湾现在已经到了一个是 yes we can help， 对啊，而且我们 willing to help， 啊，外国人或许仍然会有一些比较过去的看法，可是当我们以诚恳，以我们的实力，以我们的态度，我们是可以交朋友的。大家都需要友情，大家都需要爱。那个时候，当我们台湾是 yes we can， 而且我们也可以把台湾的产业去做推荐，好，把他们的产业拿回来，我们试着在台湾做促销，或者是介绍给国外的朋友。是，所以这个无任所大使，虽然没有特定的题目，可是我内心已经知道有很多事情我应该做，没有疆界的啦。对，没有疆界，随你发挥啊。对，然后这个国经协会更是，台湾现在我们只有12个邦交国，可是没有邦交国，确实就剩下都没邦交国嘛。可是这个国经协会，经过了解，它现在已经有98个国家，我们有往来。那80个国家里面有165个协会，就是民间团体，大家都保持在活动。是，既然我们公开的只有邦交国只有12国，可是只要我们用这种态度，我们把我们的很虔诚、我们的诚恳，还有我们可以协助，而且我们愿意协助啊，我们不求你回报，对，就给我们友情好了。是啊，那这样的话呢，其实我们现在是全世界都在动，对，所以这是我的认知。也恭喜你，我相信你一定为台湾做很多事情了哈。好，这个我们要进段广告回来，请宋总经理来谈谈。其实你第2代哈，帮爸爸把棒子交给你。其实台湾现在很多台商啊，第2代都不接班哦，啊，你能够客少祈求啊，这里面你也讲讲你的心得哈。那第2个就是说，其实刚刚爸爸在讲台湾味。你心中的像类似台湾的美食，在第2代的时候，你有什么样的角度来观察？我们进到广告稍回来。好，我们节目渐近尾声了。我想刚刚讲到接班的问题，我们宋总经理现在你心目中，好，现在爸爸已经把这个奇美食品哦，大概已经打理了53年了哈。下一棒你怎么接，能够让这个奇美食品在征战全球路上它更有力量哦？所以这个我们从这里出发，顺便谈谈你眼中的台南美食。好，谢谢社长哦。其实刚刚社长有提到，其实像我这赚第2代哈，对。如果从我舅公那边算下来，我第三代，那真的当初选择要接班，其实应该是要对工作有一份的这个热爱哈。那台南人嘛，大家都热爱美食哈。那刚刚提到台湾味哈，那其实从我的角度，我们小时候其实特别是我那个时代，我们很多都会出国留学、出国读书，我也是其中一位哈。那回来台湾之后，其实都会想一件事情，以前都是 Made in Taiwan， 对，现在就是 Made in China， 对，我怎么样把 Made in Taiwan 再带回来？对，哦，那所以特别是像我们台湾吃的东西哦，您一直说台湾的美食、台湾的味道这么的好，我现在很多朋友还是都住在国外，他们每次回台湾，你看他的 schedule 排的通通是吃的，对。那怎么样？我把台湾的东西带到国外去给他们。更何况我们现在发现，为什么我一直在力推外销，就是因为发现外国人过去他们吃的都不是正统的中华料理，
或台湾的东西。我们到国外去吃台湾料理，我看那个味道都不太一样，都跑掉了，对，都跑掉了。那我们怎么样把真正传统的台湾的料理的东西带到国外去？哦，这都是我们这种留学生、小留学生、各级的留学生的心目中所想象的。对，所以这是我为什么一直在做这件事情。所以刚刚前面讲到挂包，挂包就是一个很传统，台湾到处都吃得到的。那为什么选挂包？挂包很方便。对，那这个东西在国外也被接受。台湾小孩出去就是台湾 hamburger。对。所以我们一年挂包跟社长报告的数字，我们一年大概公司大大小小挂包，我们大概生产差不多将近4-5万千颗挂包，5000万颗，外销到国外去。外销。对，那国外就是你到餐厅里面，你在超市里面你都。所以现在年轻人来讲，他一个就是传统的麦当劳的汉堡。对。然后呢，这个摩斯现在有米汉堡啊，就慢慢就这样啊，现在更本土的就是挂包，对，挂包就3种，对，台湾的挂包其实百搭，对，什么东西都能搭，对，好，所以我们其实一直在刚刚前面讲到说，我在两个水饺跟挂包是我打国外的这个利器，所以这个真的是量非常的大。我父亲他们这一代其实最大的不一样是，可能我父亲他也因为有接过刚刚讲到化工。那后来LCD 的时代，我们也做面板背板啊电视的这个背光板，所以也经过这个科技业的这个洗礼，所以我们在我接班的时候，其实我就带进很多科技业的管理手法，对，所以教大家怎么样子看数字，怎么样去从数字里面去看出那个数字背后的这个意义，然后去调整。一方面呢，从奇美食品征战全球，它给台湾的传统产业呢是一个很重要的典范，就是你要勇敢的征战全球。也就是你如果在台湾，你的格局空间相对受限，但是如果能够超越台湾呢，能够走到世界，那我相信你可以打出一片天。奇美大概就这样子征战全球，创造自己的佳绩。虽然你股票没上市，但是我相信这53年的底蕴呢是非常的深厚哈。今天非常感谢2位啊，今天你们父子同心，其利断金哈。那我相信奇美食品一定有更美好的未来。感谢大家的观赏，今天谢谢2位，谢谢市长。下周同一时间请大家继续收看，谢谢。